土豆，你试过这种吃法吗？营养丰富的土豆饼，软糯鲜香，健康美味，小孩老人都喜欢。赶紧拔出奶奶地里的土豆，跟小曼一起做起来吧！喜欢我的分享，欢迎订阅、评论哦。首先准备三个土豆，削去外皮，然后把土豆清洗干净，洗去表面的淀粉。土豆切片可以稍微切厚一点，全部切好以后开始上锅。锅中水开以后，把土豆放上去，盖上锅盖，大火蒸15分钟。胡萝卜首先切成片以后，再切成长条，然后改刀切成丁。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把青豆，再来准备葱段，只要葱叶，不要葱白。土豆蒸好以后，从锅中取出，把土豆倒入大一点的盆，然后可以用擀面棍把它捣成土豆泥。倒好以后就是这样子，锅中再次加水烧开，倒入青豆，将青豆大火煮3分钟。1分钟后倒入胡萝卜丁，胡萝卜丁煮2分钟就可以了。把豆子和胡萝卜煮熟煮透，煮好以后捞出备用。接下来准备炒肉末，肉末是我在买的时候提前就已经搅好了，这样方便省事一些。炒到变色以后，加入青豆和胡萝卜，炒均匀以后关火，将炒好的青豆和胡萝卜还有肉末全部倒入土豆中，加入葱花，给它搅拌均匀。现在开始调味，先放一勺盐，适量鸡精，胡椒粉，生抽，再继续搅拌，把调料的味搅拌均匀，融到食物里面，然后再少量多次的放入淀粉，玉米淀粉、红薯淀粉都可以。放入淀粉以后下手揉。继续放淀粉，然后再揉。淀粉要少量多次的加，一直揉到这个面团的软硬适中，这样还有一点点比较粘手，所以还要加。揉成这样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如果觉得比较粘的，可以在手上抹一点食用油。现在再来开始做土豆饼，取一团土豆泥，搓成圆球，按压，压成饼状就可以了。放入盘中。剩下的都做成饼，然后再开始煎。全部做好以后就开始准备下锅煎了。我们用平底锅煎，家里有电饼铛的，可以做大一点，用电饼铛。首先把锅烧热，倒入少量食用油，把油给它刷开。然后把做好的饼皮放进去，着火煎2分钟，可以把锅中的油刷在饼的另一面。小火煎2分钟以后，把饼再全部翻一个面，
喜欢吃焦一点的就稍微煎的时间长一些，把饼皮表面煎硬一点。可以滑动一下锅，锅是翻面，直到两面都煎到全部焦黄，这样饼的香味就都煎出来了，好香。准备出锅，看两面都是脆脆焦焦的，吃起来软软糯糯的，口感非常好。第二锅煎好，一份美味鲜香的土豆饼早餐就做好了。因为土豆饼的主要成分是淀粉，所以呢，在饼它本身就比较软，在翻面的时候容易把它铲变形了，所以大家也要稍微注意一下。一份营养美味的土豆饼，开启周末元气满满的一天。小伙伴们赶紧做起来吧。